看一下我们第5章的上课重点，包括2个部分。第一个是海水的组成跟它的结构，其中组成部分，课本请翻到80页。国中有没有学过海水的成分跟淡水的最大差别是里面含有比较多的盐类？所以课本里面针对盐类做了一些介绍。小时候有学过吗？海水里面的盐类，就是海水常常是咸咸的，那主要就是因为它的盐类最多的是哪种成分？氯化钠。但是海水里面只有氯化钠这种盐分吗？不是，这尝起来如果你有尝过的话，除了有咸味，出来一点苦涩的感觉，苦苦涩涩的，相信你尝过，那个就是所谓的氯化钠或其他的杂质所造成的结果。那这个盐类的部分，当然它大部分都是以离子状态存在。看这本图，图上面是有看到，它是用离子来描述海水组成。那这个盐类课本有特别在这边做一些图文的介绍，但是请注意，这几年考试，而且对海洋生态来讲，这2个含量虽然比盐类少很多，溶解在海水中的气体跟溶解在海水中的营养盐，对海洋生物是很重要的。各位应该对生态系有一定的了解吧？最基本一定要有生产者嘛，大家才有得吃，对不对？那生产者大部分讲就是植物，以海洋来讲，最重要的生产者就是浮游植物。浮游植物活下来要不要养分？你们有学过一点生物的知识吧？植物生长需要哪些要素？阳光、空气、水、土壤。我们就用小学程度来回答就好了。那植物会从土壤里面吸取哪些东西？除了水分以外，是有养分。我们氮肥、磷肥、钾肥有没有学过这相关的知识？然后，那海洋中的浮游植物是主要的生产者，它需要的养分就靠溶解在水里面的营养源。很可惜，这2个课文里面并没有特别强调或说明，所以要帮各位补充。但是后面的观念还有你们手上的题目，包括学测考题都会考，所以我会帮各位做一点补充。那这部分就看简报，因为课本没有资料，就放在简报里啊。所以第一个我们会先看到海水组成，第2个要介绍海水的结构。而对海洋来讲，它最重要的结构包括温度跟盐度的分布。那如果你分层结构来说，最主要的就是按照温度来分层。依照温度的垂直变化，还记不记得我们大气是不是可以分成对流、平流、中气跟增温层？是按照温度随高度的变化嘛？那这边它很像，它是用温度随深度的变化来把海水进行分层。课本请看81页，81页的分层结构图画一个重要记号，学测考过很多次。81页下面图5之2，那这个你们把图片跟上面的文字，包括混合层、斜温层、深水层的文字稍微记一下。那相关考题当然要做，是老师或学测命题的主要题材。再来，温度除了垂直变化，它还有水平的分布。各位地理第6章上完课了吗？有没有学到地球表面气候带？第一个要了解气温的分布，因为我们了解气候最重要的2个因子，你们在学气候分带是利用降雨、降水量跟温度这2个特性。那其中温度的分布是不是有受到很多因素影响？包括什么纬度效应、洋流的影响，或者是地形，或者是海陆分布等等。地理会学的比较多，因为它是有全球性，包括陆地跟海洋所有的讯息，统统考虑进去。那我们这一章是讲海洋，所以我们就看海洋的部分就好了。影响海洋温度的分布、水平分布在课本82页。这个图形对不起，83页这个图形在地理课本应该是见到电视图吧？等温线在海洋表面来讲，是有一个规则：大致平行，纬线还是经线？纬线。这2张图画重要记号，它不用背图，考试一般都会出给我们，但是通则各位还是记一下。它的会跟着纬线来分布，主要就是什么原因造成？地理课上过了吗？太阳照射的影响，严格来说是太阳照射角度的影响。因为从赤道上2题是越来越斜射，你用春分跟秋分来讲就可以了。
春秋分的时候，阳光是直射赤道，越往高纬度可以越斜射，所以温度就会越低。但是各位看那个等温线，虽然呈现东西走向，从赤道向两极递减，但是有没有完全跟纬线完全一致？完全一致吗？没有。讲白话文就是，同纬度的温度都一样吗？并没有。那我们在海里面，主要会影响到海面温度的原因，除了日照，那就是什么？洋流造成的影响。你们有学冷流跟暖流吗？有哈。洋流从课本也有，在课本的83页，在课本的84页。84页我看到洋流图，跟地理课本图很类似嘛哈。我比较喜欢地理课本那一张，它把台湾的放大，因为我们看黑潮跟其他的洋流，不然我们课本后面也有一样的东西，所以这次你可以读一样的东西，但是两科都可以用。来，有没有看到赤道附近的洋流怎么流？是北赤道洋流跟南赤道洋流，主要都是由东往西流，所以暖水就会被往哪边带？往西侧带。所以西侧跟东侧的热带地区，海洋的温度就会造成差异，因为东侧海水流失，就会有一些冷流来抵达。好，所以像这个洋流效应这个专业，也是升学考试，不管是地理或地科都会出现的基本知识。注意哈，这里面太多东西要记，所以我请各位记住一点，通则各位背一下。如果不是通则，变化没有那么规则的，你就不用特别背。考试有考虑的附资料给你看，就不用背它了。但是有通则要记一下，比如说平均来讲，赤道到两极，谁的海面温度比较高？那有规则，那你就背一下。再来一个盐度的分布，盐度的垂直变化没什么规则可言。那一页我也不考，请看82页，不是82页。82页这边有介绍海水底下的性质，这一页浏览就好了，因为相关知识后面都还在用到，而里面还有一些是牵涉到高2教材的，像声音随深度的变化，这个就浏览就可以了啊，所以这一页你浏览就可以了。那这个垂直变化其实没有明显的规则，各纬度也有差异，各纬度也会有差异。如果有带讲义来的，翻一下，我们直接就把它去掉，这样万一今天没有讲完海洋，你回去要先还是可以做哈。那个海洋部分，请各位先翻到讲义的92页，天文观测。望远镜不考，大气观测的工具也都不考，好吗？我们看空气球、什么气象卫星，这些我们绝不考。另外92页我们看到海洋测量仪器，什么 CTV 或者是声呐，这些我们一律都不考，都是高2教材的哈。所以观测仪器一律都不考。我们现在只有用到眼睛做观测就好，像天文观测。昨天我们看到月亮，有了哈。傍晚其实天还没黑你就看月亮，满月了吗？还没。那我们会看到月亮是不是比一半多的，但还没到满月凸月？那请问我们这2天，今天看不到，今天比较差。我们这2天看到月亮是比半圆多的凸月，那是代表是农历15号以前的寅凸月，还是农历15号的推凸月？我们就考这些眼睛看得到就好。你第一个观念是我们现在看到它，昨天看到它是黄昏的时候。可以看到月亮高挂天空，那是上半月还是下半月？上半月。像上弦是黄昏，高挂天空就是我们上次小考有考过的嘛。就用这个规则去把这些考弄懂就好。那至于用望远镜看的，我们就暂时不一样啊。再来一个海洋观测仪器，我们一样都不考。所以这个海洋观测仪器这个不用看。93页讲义哦，讲义的阿拉伯数是第3点，海水盐度、升数。温度，然后这里面主要是升数这些图我不考，盐度这个如果有图你会读图，会分析它为什么这样就好了，所以都不用背这些资料啊。所以你暂时先把升数部分先留着，如果高2我们上课，到时候我们再做进一步介绍。
另外海洋部分有一题，就是跟这个有关的，我们不考，有3题，在106页。所以如果这礼拜开始准备期中考，然后你第一课已经做到这边的，老师还没讲完，你就先做没关系。这几题不要做哈。第8题不考，第8题是期末考的范围。那你放掉没关系，这个后面第7章也有同一题，那这边重复放。第10题是生命的传播考。107页第15题是声呐法的功能。那这个其实也不难，就是我们都留到下次再考。下次就是高2课啊，所以这几题你都不用做没关系。其他的你就把手上第5章题目做一做，考试就从这里面读一下第5章。第5章我原则上不改写啊，照你手上有什么题目就照出就好。你只要认真把它写完，20分应该就可以轻易拿到手啊。那其他前面天文跟气象会有一些变化的考，那你就自己把这个拿弄。好，回到这里来，海水的垂直分布，看图回答就好。但是水平分布也会跟纬度有关，海水的水平分布、盐度的水平分布也会跟纬度有关联系。课本83页最下面那2图5之6跟5之7，特别是5之7要画重要记号。那我现在整个画这重要记号就是，你如果海洋部分有读到这几张图有关的考题，都一定要确实把它弄懂记起来。好，各位看一下，海水里面盐度最高的大致在哪一个纬度？有没有像温度一样在赤道附近？有没有？你可以参考5之7比较快。5之7那个绿色线代表盐度最高的出现在什么纬度？是在回归线附近，也就是我们所谓副热带、高压带。采访一下，你们第7章地理学了吗？行星空气高低压分布学了哈，知道副热带、高压带吧？跟渐热带、红热带来讲，谁的盐度高？跟赤道附近来比的话，是副热带、高压带比较高。那你会发现，它会跟蒸发、降水这些因素有关联。所以这个图形的观念要会，那相关考题要会。好，这是5之1的部分，主要介绍海水成分跟温盐的结构。这几年升学考试经常考这个小节的相关知识。接下来另外一个重点是课本5之2，主要在介绍海水的运动。海水运动其实相当复杂，专门学海洋的人，他们大概有几个重点要学：海洋物理、海洋化学、海洋生物，还有海洋地质。那海洋地质的部分我们主要在高2介绍，另外高1我们主要做板块学有听过吗？中洋体听过吧？海都学过，这些我们会用到的，其他我们高2再介绍。那海洋生物不好意思，基本上是留给生物课介绍。那我们就是介绍它的需要条件就好了。另外一个就是海洋物理跟化学，在高中阶段，那主要的成分部分我们在5之1介绍。至于海洋物理跟海水的运动，海水运动3种基本形态，波浪听过吗？物理上碰到波浪吗？物理的波动上没有？基本水波概念有吗？波浪、洋流、潮汐，哪一个可以影响气候比较明显？洋流，因为它是一大股海水从一个位置流到另外一个位置去，对不对？往特定方向的整股海水的这种流动现象，这叫海流或洋流。那如果只是海面的起伏震动，那就叫什么？波浪。那潮汐各位应该最熟悉了，因为国中第1课上完月相盈亏，是就接得上潮汐了。那所以这个部分会跟天文结合，期中考也会考虑过啊，因为跟前面是天文学结合嘛。像这2天是在弦月之后，就月亮比半圆大一点，那你就会发现在弦月潮汐涨落会最明显的就是明显。有没有学过大潮跟小潮？在弦月的时候会是日地月成直角关系嘛，所以应该是小潮、大潮、小潮，这些知识课本有。然后慢慢的潮差就会越来越大，到什么时候最大？在新月或满月的时候最大。所以像这些知识就会跟月相就结就跟配合。所以推测潮汐周期或变化，是一般都是用农历来推测，因为我们农历有考虑到月相可以变化。所以像这些知识，各位在国中有学过的，或高1课本有介绍的不重要的。
波浪、洋流、潮汐要学3个东西。第一个要学它的定义，就是你要弄清楚它是哪一种运动。第二个要了解它的成因是什么，它们有各自不同成因，有的会很像，但不完全一样。另外一个就是要了解它的影响，那每一个的影响，包括潮汐影响的中学最多的，洋流影响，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地理第6章第1科都会提到洋流，它的影响对环境影响这个要怎么影响？还有一个就是波浪，波浪影响，我们也许不容易觉察到，但是遇到的时候就会很惊人。所以我们还记不记得应该上礼拜了？上礼拜是不是有一个新闻，风口浪把很多人卷下去？那你要了解风口浪怎么形成，那你了解波浪形成到整个造成风口浪的过程，你就会理解它是力量很惊人，发生有一定的条件，然后容易产生这种风口浪的地点，它大概有一些特征。那你知道有些常识，你就要注意或避开哦。所以我们没有经验的话，我们至少有一些常识，可以知道有些地方是比较危险的。好，那这一些相关知识，我们就在5之2跟各位做说明。那我们今天尽量看能马上完，万一上完再会看到潮汐部分你们有学过，所以你再回去把课本资料做一个改改，哦，可以先这个准备。那下礼拜我上完，其实就要开始上准备考试了啊。我印象中你考中了吧了吧？网站上有了，学校网站上有了，然后你第1天就考第1科嘛哈。好，接下来。